4新观点。观众朋友晚安，我是阿关，是北京，欢迎收看5四新观点，我是新观点。现在距离选举只剩下倒数4天了，确实非常紧张。特别是在今天，柯 P 已经决定要比照 MG149，把小鹏和业者之间所有的通话记录全部公开，能够让这个窃听案止血吗？或者是信者恒信，仍然是不信者恒不信呢？而事实上，现在的选举打到现在，已经从阵地战变成了巷战了，双方短兵交接。到底各阵一定得守住的山海关是哪里？而目前又防守的如何呢？当然，最后这几天非常关键，连阵营到底会使出什么样的最后一招备选一战？而林佳龙在今天辞掉立委，也是展现他破釜沉舟的决心。整个选情诡谲多变，等会带你来做观察。好，我们刚刚来介绍来到现场的来宾是资深媒体人周玉蔻，Coco姐，大家好。Now News 总编辑康仁俊，老公好，大家好。新新闻副社长陈东豪，大家晚安。好，以及邀请到未来世界交易所执行长洪耀南，耀南，大家晚安。好，以及资深媒体人温胜文大哥。主持人各位好。好，刚刚带你来看检方的动作有没有可能左右最后选举的关键？而事实上呢，这几天可能就是检方会密集出大动作的时候。走在前头戴口罩的是征信业者吴德义，后头是坦诚装老鼠尾的电气工林俊宏，不出北检快跑闪人。没有监听啊？是别人装监听的吗？吴德义快闪面对记者提问一概不答，但事后语带玄机，监听案恐怕有藏镜人。台面上还没有被约谈的是张景森，西装穿好了，连2天致电北检，但就是不让他去说明。就连当初牵线帮彭胜韶找到征信业者的王姓律师也说，22号接到检警电话说要约他，但到现在迟没下文，到底约不约？检察官在这个案子的认定应该是对彭先不利。好，所以他应该有要起诉的准备，否则的话，张景森先生他来的证词呢，如果是对彭先有利的话，他检察官应该就这个部分呢传他来做一个不起诉处分的一个依据。11月4号，科办发现老鼠尾向大安分局报案，检调查到一个段落没消没息，却突然在11月22号传2名征信业者还要声押，最后却因为没证据无保释回。检方在11月24号收到法院裁定书，5天之内就得提出抗告。巧合的是，抗告截止日28号就在大选前一天，剩下最后关键3天，不管哪一天，检方若有动作，都可能撼动选情。检方理应是不会在这个5天之内去做一个大动作的一个抗告对，是不太可能是如果做的话，反而是有点违反常理的了。选举又加上年底结案，检察官忙得不可开交，选前抗告几率低，但选前办到哪，下一步还要约谈谁？检方的部署让外界摸也摸不清，但可以预见的是，任何一个动作都紧扣选情。3立新闻赖建志、李贤琪台北报道。确实紧扣选情，到底是卡威本呢，还是水门案？到底是自导自演呢，还是假窃听真栽赃？哈，老百姓这几天真的是母萨萨。在今天下午，柯 P 办公室公布了小鹏和业者的简讯通联记录之后，到底有没有让事情的真相进一步厘清呢？还是撸垮撸不哈？看起来短时间内都会变成各说各话，那叫罗生门啊。对，蓝绿各取所需啊。为什么会这样讲？11月4号晚上，科办公布了一张照片，讲说，你看，都是这条线，我们可能被人家窃听。抓到啊！就这个东西搞乱一池春水啊！当时大家讲说什么市话跨阶器、老鼠尾巴，今嘛人讲无啦，迄都一条姻缘线，嘛不是像恁讲的安尼这严重。可是整个你说经过媒体去披露了这个所谓的检调的这个侦办的这个进度呢，你现在画面上面所看到是警方当时去查科办有没有，就在那个电信箱那边去检测。最记得在查的时候还说哇，3楼可以听到9楼真的被窃听了。因为他直接接线之后去拨打的时候，拨打到他的这个在场人的手机，确实呈现的号码是科办的这个号码吗？没有想到案情出现大逆转，是林姓业者竟然说希望自己争整个案情从水门案变成了自导自演。当然，现在按照这个媒体披露，我们也要强调是要媒体披露。为什么？因为北检公布啦，不是我们讲的，我们没有泄露案情啦。可是媒体都有一直不断的写嘛，包含说什么？包含检警掌握到说，在案发前，就是4号案发现之前呢，是这个小鹏叫彭胜韶的这个人呢，
跟2个业者有多次进出这个大楼，而且这个过程当中还提到了就是什么？因为他们之前这个8楼有一个工研院的那个机械研究所的那个位置，他们因为有装保全，你知道吗？突然保全那个警报器响。所以有保全员到现场去，保全员有作证说，我有看到2、3个人在那个电箱1楼那边出没，就因为这样子，检警再去查的时候，发现到说，那个出没的到底是啥？一个就是这个小鹏，我们就用小鹏来称呼他了。好，另外2个呢，现在看起来就是那2个业者了，无姓业者和林姓业者。所以大家也问小鹏，你今天出来开记者会，讲说我们把这个简讯都公布，希望知情嘛？大家也都问到说，恁3个底下多总来总去是不是冲下？那就这个小鹏他的说法，他是说呢，我第一时间他们查到这个线来跟我报的时候，那我们就离开了。那结果呢，这时候科办的人跟他讲说，不行，我跟你讲，你要拍照，要录影，保全证据，所以他才又再走回去。那这个是他自己的一个说法嘛。第二个是媒体这一段时间又一直报道说，这个小鹏在之前呢，跟这个姓吴的这个业者呢，你现在画面上面所看到，就是今天科办把所有的这个他们说所有的简讯的内容全部公布。因为之前呢，有媒体披露说，哇，事发之后呢，小鹏和吴姓业者竟然有上百通以上的通联，到底的公虾米呢，起人疑窦。所以在今天科比就说，为了光明磊落，比照 MG14有我通通公布啊。那第一时间的时候，其实前2天他就公布了第1页的简讯啊，那大家都会讲说你第1页都能公布了，后面你不就全部捞出来看？所以这里面呢，就他们说法说我们是全部知情，可是我们里面也找出了一些就是我们认为这个部分可能科办自己要讲清楚的地方。为什么呢？因为呢，其实我们发现到科办其实在某些资讯上并没有掌握得很完全，之后就在第一时间对外面说，结果现在你再回来看的时候，你记不记得当时是怎么讲啊？讲说这个小鹏是透过一个姓王的律师叫王荣宽，透过他呢去介绍征信业者，对，所以他以前也都不认识，是透过他的友人，所以他跟吴姓业者不熟。可是，在林也是吴找来的。是，可是，在10月5号的这一个简讯里面呢，你会看得到这边还讲到了另外一个人，这一个颜色的这个呢是谁的？是小鹏的。绿色的是小鹏的。那另外这一个呢？这一个对方，对，是对方，是这个姓吴的这个征信业者。好，我们从这个地方回来看哦。这个姓吴的这个是业者里面，你看他这个小鹏跟他讲说，哎呀，您测试时发话时间然后预算不拘，对我给你钱。可是你看这些姓吴的业者，他突然来了一句阿扁时代我就做过党的事情，詹律师还是党律师团。从案件到现在为止，任督二公一起透过。他一直都没有讲他是柯 P 办公室吗？那怎么会扯到阿扁时代做过党的事情？詹律师还是党律师团？好像业者知道对方是科办。对，那他们后来他有解释讲说那是后来事情变康之后才知道。可是我们刚刚就提出了第一个质疑，就是说，那刚刚不是讲说透过姓王的律师介绍的吗？詹律师哪位？那当初给的詹律师，你是哪位啊？那为什么突然提呢？是不是你们以前就有认识？这个我们不知道。再来你再往这边再回来看的时候，你会发现到来这一个地方，他会讲说，你们那边等下我拜托立委处理。拜托立委处理？处理什么？对呀，这整件事情不就是科办找人家来争，而且直接就报警了吗？对，那为什么会讲说你们那边等一下我拜托立委处理？要处理什么东西呢？我们不知道。因为再来，你从画面这边看到，你看大家现在国民党那边也质疑了。大哥，您汇款账号来一下，想再多帮点什么吗？而且后面还有质疑很多还有后面议员跟立委都想感谢你们。但我们没有透露资讯。总之，感谢。为什么要特别强调这个地方？因为其实他们有解释，他说，因为我想说，我打起被抗议害他们征信业者被检警调查嘛，我是想要补偿一些什么东西。可是这里面有一个漏洞，为什么？这些简讯都发生在6号跟7号，尤其像这样过来是5号到6号、7号，对。可是，在那个时间里面，其实这2个征信业者根本没有，检警都还不知道。检警是到12号的时候，科办才把小鹏还有检警的，还有这个2个业者的联络方式给了检调哦。那请问这个地方，你讲说，因为他们曝光了，害他们被检警调查，所以我想。其实那时候没有曝光，那时候还没有曝光嘛？那你的这个解释是不是就有点牵强？我认为这个部分，当然你科办应该要说。再来，我们再往下看。好，我们再来看这个简讯。再往下看这个地方的时候，你可以看得到，在这个地方按照科办的说法，在6号的时候呢，他已经想找他们出来了。可是你看
我跟你们都极有可能被传，只要被传，都将派律师陪同，确保你们身份保密。结果这里面你会看到业者怎么说？业者就讲说：“哎呀，我知道这个很麻烦啊，所以我希望你要帮我保护我的身份。”来，你看小鹏怎么回答？绝对尽力保护你们的身份。所以其实一直到后面哦，你看，当然，你看这边又来一个詹律师，我多少几公这詹律师，那你明明是这个王律师介绍，你怎么跑这个詹律师？怎么一直强调詹律师呢？再来哦。这里面小鹏居然答应他说没关系，我保证，如果警方没有办法保密你们身，我也不会透露给他们。这个很怪，你一直在帮这两个业者，就告诉人家，我不会告诉检调有你们的存在，这个不是很奇怪？而且这边还有一句哦，好，来，绝对保证保密，讲100遍呢，还100遍呢。那你就会觉得说，如果你今天只是因为调查，不是你今天如果已经交给警方来调查，你也报警了，是还要保什么密呢？所以这个很怪。那当然科办有解释啊，他们是比如说以郭正亮委员他的说法，他是说这看起来就是小鹏太嫩嘛，你怎么有可能去帮人家保证说你可以保密？但是这不免让人质疑，就是在串供嘛。没错，然后再往后面看哦，你知道吗？在这个简讯里面，其实被披露出来有一个叫数百字的内容，因为它里面有非常多的时间点。按照小鹏他们的说法是说呢，我把之前我们的通联这些把它整理起来，整理起来之后呢，就有什么几月几号，然后几点几分我联络你什么。好，问题来了。好，他在这个是最后面的那一个数百则的最后面一句，11点18分测试录影后就解散。这是那一个什么几百字的简讯里，可是你看到后面的这一句，请大哥你协助看内容是否交代属实及清楚。现在很多人质疑这个叫做串供。但是小鹏今天有解释哦，他说啊，因为我们有一天可能都会被传，我要确认一下，如果他们不出面，由我来出面，我会不会讲错这个流程？好，但是来下一句，业者这时候回实话实说，可以不说机器这名词吗？小鹏回什么？哦，好啊，这人家就会质疑嘛。如果你是照实讲，为什么可以？我可以，你不要讲这个哦，好，这不是很怪吗？所以大家都抓着这一点，也在质疑啊。你这里面居然有跟业者里面问答里面还可以有沟通的，结果这个不会讲说，再往后面看，在11月7号的时候，其实另外一个时间点在这里，柯正元蔡正元，他现在质疑去告他们，对不对？告这个科办，他最重要的是说，你们有意图要妨碍选举，有可能意图使连胜文不当选，不是巴拉巴拉告了5个人吗？他现在抓到一件事情是这一个，11月7号的时候，这个小鹏传简讯给业者之后，你看业者回什么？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小鹏讲，他说大哥。检调传了助信电信业者，就是之前有另外先传了一个征信业者，说并没有看到3楼有姻缘线木板门，这有可能吗？这个我们先讲一下，这个征信业者就是3号的时候，不是讲说大楼有人被砍线，有无？先找这个去，这个移出来讲无啦，我迄天去都拢好，一定是我行以后才抓的，所以那时候抓出一个关键12小时，就是这个业者离开之后到他们报案发现了这一段时间，检警就是查这一段时间出入的人。也就是说，这个姻缘线并不是装了很久，结果呢？现在这个简讯，你看他这时候讲说，他说11月4号当天，对不对？可是呢，你回来看这边，业者这时候突然就回答，我怕乌龙一场，有可能是入什么公司？因为当时科办不是挂在一个公司下面吗？他说我是改营州这里面有讲到说，你看有可能是入公司，那如果没看到，可能是你们可能要先问公司有无做这种事，要不又打到自己很伤。7号的时候，业者已经这样子提醒你了。那这中间你到底是怎么做思考的？因为现在蔡正元那边呢，就联办那边质疑说，你一直到20号、20几号，你都还在讲说是我在窃听你嘛，所以告。我跟你讲，这个告的动作有学问。如果照这篇的简讯的说法啊，是。关键的12小时才有可能被装的话，是那12小时之前没有装姻缘线，对不对？也没有装窃听线。换句话就是那个市政顾问名单显然不是从那个地方透过窃听泄露出去的嘛。是，而且在这里面的，其实他的这个整个简讯的里面还有一句话是在6号的时候，当时呢他就讲说，这新闻做就多少业者哦，他说新闻做很大啊，你处理的怎么样？结果这个小鹏啊，在那个简讯里面回到说，已经跟总监报告，总监是谁？张景生。所以张景生在6号的时候到底了解多少的状况，我们不清楚。可是你说张景生完全都不知道吗？这个也很起人疑窦。所以你看，最近科办一直在讲说，我张景生我愿意到检警那边去说明啊，你怎么都不给我去？很简单，我跟你讲，他要做一种切割之前，他要告诉大家讲说，你看我们都愿意说明，是检警不要。而且我跟你讲，科办现在会担心另外一种状况，叫做什么？
蔡正元不是去提告这5个人吗？他很有可能在他们现在开始在研判，蔡正元很有可能在选后，如果选举结果对他不利的话，会提起当选无效之诉。因为这中间你们有这些过程嘛，所以意图使我不当选之后，我如果这时候我对手会开票有什么疑虑了？画面上面你看到蔡正元去按铃去告，对不对？那我就有一个合法的理由、正当的理由讲说，你看，因为有前面的过程，那我要提起诉讼，你能讲我不对吗？所以现在大家就会质疑说，小鹏你起码这类人哈。你安尼这母这个母黑咧，今仔有一个新名词叫做内傻事件，你知道？就你讲的不是内鬼啦，你是内傻啦，讲啊做这款代志，当然是这样。可是有人怀疑说有没有背后的藏镜人？为什么会这样讲？因为这个征信社的这个业者啊，他们那个姓吴的那个业者，不是被记者找到，大家就问他，他讲说哦，这个事情我跟你讲，小鹏没有关系，他替他打包票。可是他突然冒了一句说，这个后面我在想，应该可能会有藏镜人。谁是藏镜人？谁是总经理？我想所有的民众都非常想知道，这个事件背后真正有总经理吗？刚刚任玉说，这可能不是内鬼事件，是内傻事件。那如果是内傻事件，这个傻子是被利用了吗？还是自己发傻呢？来问一下Coco姐。即将有扣留总检警吗？因为现在外界有很多的传言啊，包括张景森，因为这个事情太巧了，就在张景森被蔡正元指说你就是大嘴巴，突然间就来了窃听案。当然有人说，是不是张景森为了要自清说啊，不是我不是大嘴巴了，是被人家窃听去的那个市政顾问名单是他们偷听才得到的，是我讲啊，他为了自清。导演了这一出戏也不无可能哦。这件事情，先从蔡正元，当然就是因为蔡正元当情报员嘛。那他不止当天晚上他公布市政顾问团，那个是这件事情跟这个他们呢，小鹏跟这个吴姓业者跟林姓业者找到了所谓窃听器，然后要这个混成一团的时候，媒体不是刚好打电话给廖立明吗？廖立明就说：“哎呀，我也不能管市政顾问团了，我现在这个办公室被窃，所以把新闻就这样子搅在一起了。那可是在这个之前是蔡正元先公布了人家柯文哲阵营的市政顾问，不止哦，他前的是公布行程表。那为什么他们要这个去查办公室有没有窃听呢？是因为呢，他公布的这个行程里面公布的非常精准也就罢了，除了他们的只写的这个行程表之外，还有一些是他们在口头上讲话。比方到了哪里要戴安全帽啊？这个没有在会议记录里面，这个没有在会议记录里，也没有在他们的行程公布的这个行程单里面。就是因为这个样子，他们看到这样有问题，所以呢，这个张景森才叫小鹏去看看是不是办公室有窃听设备，这个是其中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啊。那也因此才去查窃听设备。那这个跟这个顾问团的名单的公布是刚好强蹦在一起。是。那这个强蹦在一起呢，这个之后呢就发展成为刚才的这一段后来就是出现事情之后，今天小鹏公布的这里的很多的疑点，这个任俊刚才已经分析得很清楚。那我的了解是因为这一段他们的对话里面，连姓吴的业者都不知道那个姓林的家伙去装了这个老鼠尾嘛，因为那个姓林的不是想要搞他这个要设个局啊，然后要搞一点生意。据说征信业者真有这种人，我听那个国安局跟调查局的人说，台湾的征信业管理的非常松散啊，而且像郭正亮这些做过立法委员的人，他们很奇怪啊，他们那个选立委好像跟征信业者的来往都很多。然后他还笑我说，因为你是女生不知道抓猴这件事情，所以呢，征信业者里面是这个非常的这个良莠不齐的。那确实有，就是你叫我去你家查窃听，结果呢我就偷偷抓一个，然后我就跟你说这个阿关领导我然后再花点钱，然后再确实有这样的人，不等于他就是这样的人。对，而且还有确实一点是说，他可能还装个窃听器去窃听你家的情报，然后来勒索你。换句话讲，征信业者会不会有像林姓业者自己所说的这个事呢？有这样的可能，这种情况是有可能，而且很多人还判断确实就是傻瓜的那个小鹏上了这个当。那可是这个。刚才你讲的这一段，所有的这个质疑的，它的这个漏洞都在于这个姓吴的也不知道， 对不对？所以如果这个姓吴的都不知道，这就两个傻瓜在那里对话，对了半天，这个傻里呱唧的，对到最后呢，这个姓林的说是我这个为了要设局，想要捞点生意做的。好，那你这姓吴的，到底为什么这样做？这后面就可能有藏镜人了，一个就是姓吴的真的贪图生意，想要乱搞，自己搞一笔什么10万、20万的窃听器设备。第二个呢，就是说有人拿钱给他，叫他做这码子事。当然，一个就是自导自演的交委犯，一个就是水门案。
对不对？常进人就2种嘛，一种是科办的人，这个要陷害这个连阵营，一个是连阵营的人要这个陷害这个柯阵营啊。那我的感觉是，你看我今天是用办案精神来做推断啊，就是说。如果说张景森跟这个小鹏他们那个办公室发现我们被蔡正元给公布出来的东西不是文字的，是电话上的，是他们这个用很机密的方式所处理的，那蔡正元很可能也会知道他们要找一个人哈，或者是2个人来这个扫这个办公室啊，来查有没有监听设备啊，那。最大的阴谋，最大的藏镜人呢？这是我的强烈推测。按照蔡正元的模式推测，就是说蔡正元偷听到啦，他知道啦，原来他们要去查窃听的人是谁呀？然后那个他就想啊，我趁机会可以搞一个水门案啊，然后就去搞这个零星业者，说嘿嘿嘿，我给你什么这个好处，然后你去帮我装个劳心险，自己找的对。但是不是他无心业者找了零星业者，他无心业者找了零星业者，但是蔡正元听到啦，因为他是个大侦探嘛，他知道人家办公室所有的发展嘛，对不对？很搞。对，那他有大嘴巴告诉他也不一定啊，反正他在那天晚上还在公布这个他还要能够预知事后发展的能力。我的意思就是说，你要找这个藏镜人天花乱坠啊，他就是2种可能，一种就是我真的相信就是。几个傻瓜跟一个贪心的业者所造成的。你说蔡正元有这么大本事吗？我觉得他那么忙哈，这个也可能没有办法。但是有人跟我说，蔡正元跟黑白2道关系都非常好，可能找一个黑道小弟去干这种事也说不定，不知道。但是发展成今天这个样子呢？每一个人都学到了一大课程。科办的小鹏的这个教训呢，就是告诉大家，以后你找人家真心业者，或是找这个帮你去除或是探测窃听设备的人，你要小心一点，不要上了当。这个是很大的一门学问，就像我就是这一次学到的，你知道吗？那其他的这个部分呢？我认为其实很倒霉的，而且牺牲掉的这个小彭胜韶其实是蛮冤枉的，对吧？我希望赶快还他清白，因为他不管怎样，不管是剿伪犯或是水门案，他都是涉到其中的一个人呢。那而且他家世非常好，这几天他妈妈、爸爸都还蛮焦虑、很生气，因为他妈妈是一个日语老师，他爸爸是建筑公司负责人，他的岳父还是一个妇产科医生，他们都是有头有脸的人，你知道吗？那我问过旁边很多人，他们都认为这个小彭可能太嫩了，太年轻是有关，其他的部分这个案情在选后也要发展这个把人家这个调查出来，否则小彭真冤枉，而且小彭长得蛮帅的，所以我还蛮支持他的。小彭是不是个傻子？他是不是被利用？重点是他被谁利用？对，背后的总驾人到底是像这是重点。但是我们看到检方这一次办案确实也起人疑窦动作之大也是非常罕见的。比如说2个证人2个业者哎呀，动作那么大，要申请羁押，就搞到最后是无保释回。没错，他小鹏也是要3万块钱交保，最后他说我不要交好了，那也无保请回吧。是不是很奇怪吗？检察官被将军嘛，而穷quân穷quân哈。其实科办今天公布这一批这个通联还有这个LINE里面的，其实非常聪明的，因为小鹏马上没事。你知道吗？前面那个LINE里面有一段话他跟那个无形业者在问说这个会不会是在监听绿的公司，是要陆公司的？换句话说，那一段对话马上告诉你小鹏不知道那个是怎么一回事，然后呢，所以他认为他们可能是陆公司，所以公布这个东西，很快的所有的事情检察官会进退维谷，检察官会进退维谷是。好，我们来看这一次侦办的检察官，主任检察官是吴秋莹，北检是黄碧玉检察官。对，那么事实上呢，张景森也是被怀疑的总驾人之一的张景森，怀疑最多的就是张景森。对了，事实上怀疑最多就是张景森了，因为他的动机最有可能嘛。是，就那么巧，刚好人家说他大嘴巴，他就说不是，黑米家是狼听起哈。对，所以来张景森就赶快要自清了，他主动不断打电话给黄碧玉说我要去作证，西装随便了，请跟我安导来，跟我被来去，但是让了不爱团一，甚至于人家可能接电话接到烦了，你知道吗？把电话转成传真机了，你打了就哔，接不通。是的，不，这种现象在北检不常见的。通常说我打2天，第1天来接电话，第2天不接电话，表示检察官发生什么事情了？我现在传你来，我要怎么问？问不下去，你知道吗？但是姚立明说，有没有可能检察官要安排一个
非常重要的微妙关键时刻，就是选前1天我才传，现在不敢让你措手不及啊！现在不敢，为什么你知道吗？你那一批简讯全部公布之后，再加上法院这个2个业者的那个羁押的那个无保释回的那个裁定书一公布以后啊，大家都知道检察官在干嘛，就是法院就讲得很清楚，你手上没有证据的时候，不要拿来烦我。法官的意思就是说，而且还你没有搞到声压，对。法官其实那个时候讲昨天也讲嘛，很清楚，那个就在那个声明书哈，新闻稿就在司法院的网页第1页，你就会看到，那个你只要找那个关键字叫林俊宏，就在第1页上面点进去你就看到了啊。林俊宏就是那个征信业者了。就这样两个重点，第一个，犯罪啊要有犯罪的构成要件，你现在所讲的这2个人的3个罪名的构成要件有问题，构成要件有问题。就你讲了半天，只是告诉我说整个事情很诡异，怪怪。那么诡异呢？好像疑云重重，但没有任何证据。对，没有证据还写在新闻稿里面。好，这问题来了，我们的检察官应该办案经验非常丰富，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这不合理。除非一个事情，检察官企图性太快，就是他见猎心喜啊。对，他觉得抓到大鱼了，所以想要压人。压人之后呢，把压起来之后，压人可以取供。那我们就来看。这2位检察官过去办案的行事风格，是不是真的有可能会见猎心喜呢？检察官，你什么时候会看到他的名字呢？上了新闻的时候，你就看到名字。上新闻有2种，事实有2种哈，一种是好的，一种是不好的。好，先讲这个主任检察官吴秋颖。吴秋颖啊，过去在台北地检署培养起来的，以前是明星检察官。年轻的时候也叫美女检察官。好，画面上就是主任检察官这一次办柯 P 窃听案的主任检察官吴秋颖。他那一天就是带着黄碧玉检察官呢到现场去勘验，啊，去搜证，去这个叫那个大安分局啊去做鉴识工作。那吴秋颖检察官过去一直是北检长期栽培的，是重点栽培检察官，所以他后来当了主任检察官。不过2年前呢发生了一个糗事，什么事情呢？他的先生啊在华航的贵宾室啊，在机场贵宾室，忽然间滑倒了。滑倒的时候呢，因为你是贵宾室，他是什么？表示他是华航的 VIP 在贵宾室滑倒了，那华航要有责任啊，要有赔偿啊。我们吴大检察官怎么做呢？他把华航的律师叫到办公室，那时候他不在台北，那在板桥，叫到办公室来，叫了2次，就讲你要赔，把人家叫到办公室，对，官威好大。好，那这个事情可大可小。为什么要可大可小？因为他是检察官。你是用检察官的身份，还是被害家属的身份？仔细一点，被害家属的时候约在外面，不要约在办公室。好，这件事情呢，让华航很不舒服，所以消息就传到了监察委员的耳朵。监察委员在视察的时候就问了一下法务部，所以我们吴秋颖吴大检察官呢，吴大主任就出了名。这个名就出了不是很好。而且据说呢，她老公那一跤，她给人家要30万呐！那一跤摔得有那么重吗？听说有7天不能工作了。哦，7天不能工作，跟人家要30万。他可能他先生的日薪比较高。后来华航呢跟他们订了一个保密的密约，真的赔偿了。不过通常这种事情啊，很少会订保密密约的。这怎么赔嘛？能够公和谁就和解了嘛，也不是大不了的事。而且竟然还订了保密密约。所以有一说啊，这赔了20万，或者是2张美国的那个商务舱机票。好，所以吴秋颖过去发生过这件事，对，这就确实有被抨击过。有点糗。我们来谈谈黄碧玉。黄碧玉也有个上新闻，不过他因为是从高雄地检署调上来的，是他的北部的新闻比较少。在高雄呢，离开前他办了一个案子，很有趣的一个案子，有一个里长伯被囚刑38年。李丢贝啊，囚刑38年。对啊，不过这个李丢贝啊，他注意了哈。这个李丢贝啊姓收啊，然后叫你收档。他发生了什么事情呢？这个组织帮派啦，恐吓取财啦，然后追一个恐吓取然后那个暴力讨债。然后暴力讨债的时候呢，追到人家已经住到那个台大医院了，他连台大医院都追进去，不晓得有没有那时候科院有没有管。好，所以画面上就是收档哈。这收档当时高雄市里长苏金发，对，这个案子就是黄碧玉办的，所以他一共囚刑38年，可是我们刑度的最高上限是30年，所以一个里长被囚30年，当时上了新闻。郁金当嘛哈。对，好，那我就讲嘛，检察官什么时候你会看到他上新闻的时候？起诉一个里长38年，这算好事啦，就是表示办这个里长很坏嘛，所以要囚刑38年，但是最高只能30年，所以你就会看到检察官的名字。那检察官上见报有什么好处呢？检察官见报的时候，他上面的长官就看到了，所以有一天啊，如果
他要被栽培，或者这个要这个升主任检察官的时候，你曾经有见报过的检察官，通常来讲，法务部啊这些大官们啊会比较有一点印象，所以这是印象分数。印象分数会比较好就对了。问题是这一次就很难说，这次不好了啊，对，很难说印象分数好不好了。因为这个案子哦被法院打脸了。因为这个案子不止被法院打脸，现在传出有政治力介入。因为据说那一天呢，他们是这样哦，他们开了会，然后还跟检察长杨志宇密会了1个小时之后，又处理开庭。开庭开完之后结束，又再去密会，又密会2个小时之后再去处理。啊，这中间为什么检察长要出现2次跟他们密会呢？这个时候非找检察长不可啊，因为这时候很麻烦。所以表示他不是把它当做一般的案子处理。你先不用想太多，因为这个事情很简单哈。因为小鹏那天到案之后啊，第一个你把人家改列被告，其实如果不改列被告没有那么麻烦，改列被告当场说3万块你交保，小鹏给你来一个我不要交保，你押我吧。好，你现在要押小鹏，问题前面法院已经把2个业者无保撤回了，你怎么押人？糗到了。所以我说，画面上我们所看到就是北检检察长在这个案子里头被质疑说，是不是有可能有政治的手介入这一次的司法案件？联营一个朋友还问我说：“哎，这个是不是绿的？”曾经问我这句话的那天是在什么时候呢？在礼拜6，那个时候小鹏还没有传出来3万块交保。其实联营那时候也很怕小鹏无保啊。好，刚刚东豪哥说，人家还在问说，哎，这个人是不是绿的？这个是不是蓝的？哈，换句话也就是说，大家都非常关心，到底法官的颜色到底是蓝是绿？大家担心什么呢？啊，检察官的颜色，大家担心什么呢？担心司法介入选举嘛？讲简单一点就这样嘛，不然管他蓝绿，司法照理说应该是独立办案呐。但是大家会关心蓝绿，就是大家很怕说，哦，我扣零跟我扣零，因为不管是检察官也好，因为法官也好，他个人的蓝绿色彩或他的主观想法，甚至于上头的指示，影响到这个司法案件的运作，甚至影响到选举的结果。老百姓会这样担心，不是没有道理。过去有这种代志呢，不是没发生过呢。就司法界过去是说有级判生啊，无级判死，但现在是初一十五不一样，不同的检察官、不同的法官，大概判决出来都会大异其趣。尤其碰到政治事件啊，那今天这个小鹏这个事件啊，自由时报就有人写了说，好像似曾相识，过去就出现过了。哦，他提到一个什么例子，就是苏治芬。哦，苏治芬啊，其实啊。这个事件闹得很大，因为他当时就是学了这个，我觉得民进党有这么一个优良传统啊，有样学样，就是说，当时苏治芬是被法官要求说600万才能够交保，结果苏治芬抗拒拖了10天之后还是无保，就是释回。那小鹏这一次也是一样，然后苏治芬当年啊。这种惊天一举哦，就抗议司法不公的这个画面。我们画面上可以看到，这就是当时苏治芬上了手铐的惊天一举。当时他上了手铐之后，他高举他的双手抗议，他不愿意交出那600万。他说：“我是清白的，我干嘛要交呢？”这跟这一次小鹏的态度是一样，他不愿意交那3万块。对，我想检方当时在抓这个苏治芬的时候，大概没有料到他这个家族啊。他爸爸苏东启当时就是政治犯，哦，他妈妈也是政治犯坐牢，哦，坐牢的时候，2岁的弟弟一起坐牢，是这样的一个家族千锤百炼，所以碰到这一种说把一个县长哦畏传其妻，然后又上手铐在凌辱，那这个情何以堪？那其实啊，苏治芬这个动作啊，后来也间接影响到另外一个了，就是谁啊？就阿扁。阿扁，你看，当时也是上了手铐，走出来的时候，他故意也是跟苏治芬一样，就是2手往上一挪啊，让媒体来拍，就是说你们司法界就是这样在凌辱哦，这绿营的这些政要。那我想也不是只有这2个人啊，其实如果回顾过去啊，国民党的司法体系啊，从这个高捷，这个是。谢长廷啊，当高雄市长的时候，他是接了这个吴敦义的这些烂摊子，结果呢，高捷这个淌了浑水下去以后啊，他也是被人家你看，就变成了，反正就是通通变成被告。哦，这个高捷之前其实还有一个。好，我们先休息一会儿，之后再来谈
从变成被告之后，再变成无罪。被告和无罪中间，如果有重要的选举，有没有可能造成选举大翻盘呢？而这一次小鹏列了被告，甚至一开始是列3万块钱交保，不免让社会认为这是司法在暗示他有罪。这会影响到这一次台北市长首都之战的选举结果吗？等会来做讨论。继续回到节目现场，关键时刻倒数计时，窃听案有没有可能是左右未来首都选举之战输赢的重要关键？因为过去我们刚才谈到，过去司法介入政治，甚至影响选举结果，过去加贼嘛，甚至帮盘拢有呢。这礼见不鲜呐、这高捷啊，其实刚刚没提到，就是说谢长廷在书里面他提到说，他居然是从证人转为被告，哦，那这个高捷当然到最后的衍生啊，就是造成了这个民进党啊，2008那一役啊，那个立委席次，浊水溪以北只剩下2席啊，于一天跟林淑芬，整个崩盘掉。但这中间还有一个更惨烈的，就是南科检政。南科检政啊，其实原来是这个国科会的一个案子，那谢清志啊，他副主委他下去帮忙处理，结果在2005年底碰到3合1选举县市长选举的时候，国民党的检察官朱朝亮就抓人了，抓人以后打到最后也是无罪。问题是那一年的选举啊，国民党的文宣就是说，民进党绿营执政，一个一个都在贪污，一个一个抓，不止抓谢清志，也抓了这个张花冠，也抓了这个陈明文，一系列抓到你看那一年的3合1选举就大败，哦，所以李敖自己也讲过嘛，李敖这国民党研究里面，他讲到过去啊，这个早期的国民党的政治跟司法根本就是欧罗巴贼，如果再早一点，更可怜了。各位要看啊，228台湾中战那个时候的司法界，这个就是吴伯雄，国民党前党主席吴伯雄的大伯父啊，也是在因为司法公正不阿被打死，一整本这么多精英都被打死，所以你就知道，真正的司法界，台湾的司法界精英洗了了啊，今嘛村内哈拢是都欧罗巴贼。所以有没有可能这个司法事件会影响到柯 P 最后的选情？我们不知道，因为要来看这几天检方的动作。不过整个选举确实已经到了短兵相接了，耀南。从过去的阵地战，现在打到巷战了。我们看到连在接到哪里去呢？连带着他老婆还有马姐姐到文山区，文山区是他们极力要巩固的铁票区。对，他到文山区，还特别到兴隆市场去。而在柯阵营呢，也到市场去，马给蔡奇啊，他们到长春市场，所以两方阵营都在进行什么地面作战？对，基本上你看一下，如果选举进入尾端的时候，其他县市一定是车队扫街，鞭炮一路放。那台北市没有这个环境，所以台北市一定是扫市场。台北市地方小嘛，你扫车队可能一下就扫完了，所以大家一定会回访自己的基本盘。那士林主要是那个看起来就是士林跟大同区。是民进党会比较强势的地方，哦，那我们看到就是说，今天连胜文回去跟那个马大姐文山区上一次苏贞昌只拿到34.29，所以这是个他整个基本盘最强的地方。那柯文他又选了兴隆市场，对，这里头还有马妈妈这个是要爱吃的水饺店啊，争取停马兰。啊，停马兰对，就是虽然马英九已经讲说我已经不在乎了大明王朝，但是他还是要去争取一下停马兰这一块，所以基本上我觉得他回访基本盘的意味很浓厚。那反观我们看一下柯文哲今天去扫的是长春市场，它是属于中正区、大同区本来票数就比较少，才到上届才开了7万票。那长春市场代表的意味什么？长春市场其实是个眷村，也国宅。嘿，它虽然是在比较绿的地盘，但是它是一个国宅，所以绿的里头，它要争取的对浅蓝或中间的。对。如果我们看到柯妈妈去扫的士林，就是士林那个北投区、士林区，就知道那个是比较绿的地盘。所以基本上他们扫这个地盘上是有一些是有谋略的，有谋略的。那各阵有没有他们一定要死守的山海关？如果这个山海关守不住了，就可能会溃不成军。其实我们现在的所谓的蓝绿的基本盘，就是从1994年陈水扁、赵少康还有黄大洲那次选举所定下来的一个盘势。那大家一直认为基本盘不会变，那不会变的情况之下，
绿的基本盘就在大同区，所以大同区是绿的山海关，一定要守住，一定要守住啊！但是这次反观，我们看起来柯文哲应该不是只有要守住大同区，他如果没有在大安、文山、松山、信义有所斩获，他就没办法过关了。那当然这几个，那连蓝一定要守住的山海关是文山区喽。文山区哦，文山、那大安还有松山、信义，这个基本上都是主要是军公教比较强的地方。如果今天连这边守不住，溃败了，基本上就兵败如山倒。那以你来看啊，目前他们回防争取基本盘的情况如何？看起来目前我觉得这个态势上没有办法像上一届或是以前的蓝绿的基本盘。那我们也看得出来，那个连胜文他要固守蓝的意味很浓厚，但是蓝其实这盘势已经发生变化了。我们现在讲的蓝绿都是过去的经验，所以现在如果是新的盘，如果柯文哲想要当选，一定要打破这个蓝绿嘛。那连胜文想要当选，一定要巩固这个蓝绿嘛。那这次所谓的蓝，其实我们要关注的地方是所谓的年轻的蓝，就是40岁以下的蓝。年轻蓝会不会出来投？会投给谁？对，投给谁的？它是才是关键，而不是传统的蓝的部分。那传统蓝现在又分成挺马蓝跟反马蓝，所以蓝的部分分裂的比较严重一点点。好，那这一部分可能看起来，我觉得连胜文在巩固基本盘的力道可能再加强一点点。好，也因为要巩固基本盘，所以在今天传出了军令状，对不对？说什么林玉芳写信哦，亲笔写信给老眷村的老伯伯们啊，你一定要出来挺啊，包括费鸿泰啊，所有的一些正统蓝的立委，据说都出动了。但是偏偏这个消息一传出来没多久，他们开了记者会说，没有这回事。这个因为今天有个杂志哦，他是说这个中国国民党下军令状说，到时候每个选区的立委如果开出来的票不漂亮的话，他们明年在提名的过程当中呢就没有优势了。好，这些被点名的新人就会这个取代他们，那吓死他们。我来讲一下，好，被点名的是林玉芳、赖士葆、蒋乃馨、蔡正元、罗淑蕾、费鸿泰，这些都是连续好几届的委员。蔡正元已经说他不选了嘛，对不对？他那个选区要让给邱毅选哈。那但是不管怎样呢，今天这个爆炸消息一出来之后，其实我觉得也还好嘛。那本来这个为了党的团结，为了连胜文的胜选，大家都应该有这样的视死如归的精神啊。比方像上次马英九总统他做党主席的时候，这个县市长选举，他不是说选得不好我就要辞职啊？那个时候才让了这个国民党在县市长选举2005年吧，那一次能够有一个非常漂亮的结果。那今天这个应该也是一个视死如归的精神啊，就像民进党在这个台中的林佳龙跟彰化的魏明谷，哇，今天已经辞职生效嘞，早上辞职，晚上就已经生效。那我觉得这个军令状让我觉得哇，国民党好有志气。结果没想到从中午开始，每一个人都软趴趴的说没啦，文马主席没有这样讲了，好奇怪。一开始是蒋乃馨，他陪着连胜文去扫街。然后呢，记者问到蒋乃馨的时候呢，他当着连胜文的面说：“我们只是辅选而已，我们并没有被下军令状。”然后费鸿泰更紧张，他是这个代理大党编嘛，他还说打电话给马主席问说有没有军令状的重点在于说你这个选区开票开不出来，开得不好，你将来在提名就要被这个记点的耶，就要等于是记过留校查看，吓死他们了。然后下午竟然一直排开记者会。这什么意思啊？意思就是说，你们预期到你们开出来的票不漂亮吗？要赶快自保吗？我觉得这些立法委员们，他们是这个选情紧张已经过头了，焦虑这个得到了一个反腐选的一个讯息吗？你从正常来讲嘛，就说给你军令状，你帮我选好，对不对？那我一定说，我一定选好。那这个而且现在选情非常的强势，非常的有力，站到最后一漂亮漂亮的把每一个地方的投开票所都开出来票嘛。结果他们不是，他们是把你送上战场，给你一堆武器，叫你去打仗。你说我肚子痛，我拉肚子躲起来。我觉得这些国民党委员好奇特哦。今天的集体的发展是这样，从蒋乃馨开了第一枪，蒋乃馨是先是开第一枪，接下来几个人开记者会，连林玉芳都开记者会耶。林玉芳还是连胜文的这个大家的这个拜把兄弟的感觉耶，怎么会这个样子啊？然后还马主席说没有啦，开得不漂亮跟你们没关系，怎么有这种事情啊？所以现在就在这些立法委员好奇怪哦，他们在自保护自己。今天还有第二个讯息是
张志军对岸传出来讯息，张志军问柯 P 承不承认9·2共识。说实在，选情这么紧张的时候，老共就闭上关就好了嘛，卡关跨背修态，为什么在这个时候被出声呢？这是什么意思呢？其实这个国台办对这个选情一直很重视。像上个礼拜这个彭博《上海周刊》繁体中文版，他们访问了柯 P 跟连胜文。那连胜文对两岸关系，当然他的发言大陆方面比较有保证嘛，比较知道。那对柯 P 讲了一段话，叫做舞照跳，马照跑。然后呢我们的两岸交流像如常，那比方像上海、台北啊那个交流关系这么好，将来要继续下去，我就接到了我在北京的这一类官员的朋友的微信，他们就说这个是一个态度的表示啊，那还算不错。那所以今天张志军又出来讲说，希望柯文哲先生对9·2共识发表他的看法。事实上，其实一个台北市长对9·2共识需不需要有一个精确的一个政策上的主张，我不知道。不是，我说真的，我自己是这么想啦，感觉上好像国台办的情报显示出柯文哲会当选了，所以今天这个张志军的回答也好像在辅选柯文哲，好像大家都觉得已定，你知道吗？因为这个整个氛围，香港所有的媒体包括《明报》，包括所有的报纸，在今天呢以前呢，所有都是这样报道，就是说国民党大败，包括 BBC， 包括美国之音，甚至于包括《经济学人》还说马英九的国民党有一个政治外科手术，所以从国台办的消息来做这样判断也是合理的啦。那只是好像张志军，当然他有2种可能，一种是他扔了一个9·2共识这样的一个烫手洋山芋给柯 P， 那柯 P 未来几天如果发言不当的话，那可能也会被民进党 K， 也会被他现在所吸引的浅蓝的中间选民 K 啊，所以不知道。但是张志军今天这个谈话很少见，非常少见。而这个很少见的谈话，除了刚柯文哲所说，他是不是他们得到的情资就是柯 P 要当选？所以赶快来问一下，你对9·2共识到底是什么样的态度，或者是他想操作统独？操作蓝绿，我们来看，在今天柯 P 也谈到了蓝绿，他说希望能够打破蓝绿的高墙。过去，由于意识形态的对立，这一座城市竖起了一道隐形但是冰冷的高墙。这道高墙阻绝了你我，这道高墙把我们分成了统独、蓝绿、国民与皇民，而在这道高墙的两边，互相的仇视、互相的叫骂、互相的对立。这座高墙不知何时出现的，也不知道存在多久了，但是却折磨着我们的亲情、爱情和友情。今天，柯文哲站在这里，要和所有的市民一起，用爱和拥抱推倒这道高墙。从此刻开始，结束对立，结束叫骂，结束仇恨，改变台湾从首都开始，改变台北从文化开始。这是一场以文化为主体的社会运动。事实上，这也是在台湾历史上第一次以改变政治文化当作诉求的选战。现在，让我们以爱为名，进行这一场改变文化的社会运动，推倒高墙，以爱拥抱台北。今天的嘉年华游行，柯文哲和各位市民同胞一样，高高兴兴、快快乐乐地走到台北市政府。相对之下，昨天的游行，有人在另外一头抱头痛哭，场面非常的悲伤。但是，我认为政治努力的目标是要使人民快乐，而非悲伤。接下来节目现场，选情同样诡谲多变，同样的从阵地战进入巷战的就是台中了。是进入到台中呢，现在几乎已经我也搞不清楚，他们现在双方到底是输赢的赢面是如何？因为据说我偷偷去问了那个赌盘，天公各方让票都有了啦。好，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大家非常关注台中的选情。而我们看到林佳龙的动作是在今天决定要辞掉立委，这个动作显示就是要背水一战。当然。
没有退路，只能前进不能后退。那么讲今年选举好像只有2个地方在选，一个叫台北，一个叫台中。好，台北呢叫热闹。那么讲我们大家最喜欢讲蓝绿板块的，台北的蓝绿板块是不会改变的可是呢，台中、中台湾完全不一样。中台湾包括哪几个地方呢？民进党这次的台中的林佳龙，这个彰化的这个魏明谷，他们2个人今天都辞了。南投是那个李文忠他现在不是立委今天辞立委。你知道民进党有一个习惯这几年选举在最后1个礼拜的时候会用一招，辞立委。辞立委做什么？催票。我讲一个简单的小故事。我们刚才讲到彰化冠在4年前跟翁崇军选举的时候，有一段时间两边焦灼，最后1个礼拜彰化冠用了一招辞立委。我屌不？屌！翁崇军，我们翁大委员，我的这个大学长含恨出国一段时间了。所以你知道辞立委是一种狠招，辞立委的这个招一出了之后所有的这个支持者会悲情，会悲壮，为了要让他们这些人继续有工作所以你会努力帮他拉票。那为什么现在问题来了？那为什么要辞立委？比如说林佳龙在过去一段时间我们都觉得他声势比较好，表示最近林佳龙的声势应该有被我们的老市长胡志强追上来了。那胡志强有没有追上呢？你注意看，最近1个礼拜，10天到1个礼拜，你的对台中印象是什么？对不起不在什么 BRT 那些，是大歌剧院是大歌剧院不断的告诉你，但大歌剧院晚上有多美每天白天的时候，大歌剧院的外面有好多人在参观你知道吗？大歌剧院把林佳龙过去的优势那个新闻全部盖掉了。可是今天辞立委，我跟你保证，明天的报纸你都看到这条新闻，台中市不管是哪一区的人都看到这条新闻，辞立委，所以这是一个破釜沉舟的狠招，这是个杀招。可是你再看，那胡市长凭什么会逼着林佳龙他们出这种招呢？那就关键到什么派系？你现在看到这位叫陈根基，这个老一上，陈根基以前我们小时候如果在台中市听到他，大人物，黑派的掌门人，地方的头人那陈根基呢，虽然是一个地方头虽然老人家他很高拐好，画面上所看到就是胡志强和陈根基陈根基是黑派大佬，掌门人他现在是叫精神领袖了那他是跟胡志强以前在连战内阁的时候其实是同事。马英九 long stay 还要去住他家的嘞。马英九算他的晚辈，所以他曾经给马英九脸色看。马英九人气很旺，是不是？你知道吗？2012年总统大选那个时候2011年马英九马办要成立中部办公室，我们陈根基这老一上我就不到，我做什么了呢？我们陈根基老一上就跟马总统的人讲说徐立德连战的大掌柜徐立德先生早就约我去巴西过他的生日啦。他要去给徐立德过生日，陪徐立德去过生日参加中部马办的接牌人家老一上又讲一句话啦，马办没有人跟我通知没搞我尊重嘛。是个马英九这边的对吧？不是马英九你没搞我尊重那马英九你很会选对不对？你看你缺不缺我这一票？我只讲我缺我这一票他这一票背后是什么？绝对不是一票最后是黑派不是只有彪哥说了才有用，老一上还是有他的威力的。那我们胡志长在这段时间，其实重要就2个关键。第一个，他的新闻造势放在大歌剧院，这个把林佳龙的声势给盖掉了。第二个，地方实力靠什么？靠地方派系整合。当所有的红派、黑派的大佬全部站在一起陪他到镇南宫去上香的时候，不管有没有用，至少那个气势造出来了，你就赌看这个有没有用。所以你知道吗？这2个一合体就是派系加上政绩，你就看到林佳龙做了一件事情，辞立委催票。好，在台中这个派系票非常重要，很有可能就让一个选情一系翻盘呢。那当然，因为台中是这样子，它有个旧的台中市区，对，旧的台中市的派系是萎缩的。可是呢，过去我们在台中县的部分，我们所谓的县区尤其是什么，在海线这一块那是派系的天下，农会啦、渔会啦、乡镇代表全部是派系。民进党在这一区，在海线这一区是最弱的。民进党最强的一区在哪里在台中县所谓屯区。屯区有个什么特色呢？外来移民多，都是从中部各县市的人搬到台中的时候呢，就住在屯区。所以屯区是绿军的优势区，可是海线呢是蓝军派系的优势区。好，所以看得出来，这次台中确实已经到了
厮杀的经济了，寸土必争啊，寸土必争。所以林佳龙背水一战。不过说到背水一战，文生大哥，很多选举到最后真的都得使出杀手锏，都得背水一战啊。林佳龙会辞掉，我觉得跟郭台铭啊表态，带了100多个这个企业家去台中哦，给他加码有关呐、因为你喷到这样的狐狸出来了，你当然要更猛的来。而且带的都是，那都是也是响当当的企业家，像上银，对不对？做那个机器手臂的、磐石会的那些企业家，黑东西有票的呢，不是没票呢。对了，但郭台铭就像在台北市挺联的时候，不是也被朱立伦吐槽？他说：“你得投降，你也早一台北市都挨了。”所以啊，朱立伦跟吐槽嘛，干嘛就奇怪？吃味了。所以啊，其实刚刚提到了彰化冠，那个是4年前那1亿。20年前的台北市长1亿啊，其实赵少康他就辞掉立委。真的，这一招赵少康就用过了。赵少康他说啊，他的这个市议员到立委，他已经干了15年之久，政治生涯啊相当丰富了。而且他那一届的立委，他在台北县选的这个票数啊，拿到23万5千多票，破大概全国第1高纪录。连第2名啊，乘以两倍都没有他的这个一半，你就知道说庆阿了不掉。因为庆阿下面顶楼呢，在楼里哈，也弄按喇叭888哈，他们那时候挥舞旗子，只要非我族类，哇，就对对方88呛虾，那种气势之不可一世啊！那是在敦化北路跟南京东路口的小巨蛋的门口，你在那边经过的时候，如果没有跟他复合啊，大概可能就会过不去。我们休息一会儿之后来讨论背水一战、破釜沉舟的最后绝招。继续回到这边现场，事实上现在各阵营都在进行背水一战，到底连和柯最后背水一战的绝招是什么？大家都在猜。不过我们刚刚也谈到背水一战，赵少康之前用过辞立委这一招。对，那个是20年前他选台北市长那1亿，他真的就是辞掉了15年的政治生涯，完全孤注一掷。他说他把他所有15年来政治生涯，从市议员到立委，包括这个环保署长的所有的这些资源，孤注一掷，结果是失败。可是虽败犹荣啊，因为那1亿啊，让台北市民见识到说新党这一支势力真的是相当值得钦佩的。那时候把整个外省族群大团结了哈。那时候在南京东路、敦化北路现在的小巨蛋，过去的中山足球场门口，我印象很深，汽车经过几乎都按喇叭，群众就拿着黄色的旗子在那边挥舞，整个交通大堵塞。你看那个十字路口是多大，居然还会堵塞听说康仁俊当时也是其中的一员，你就知道说那个氛围是多么的高昂。那这一种情形到了后来，其实应该提的是公元2000年那1亿中山足球场内的阿扁李远哲的 DVD 出来，乃至于最后到2012年，各位看到蔡英文在板桥阿辉伯去抱住他那一刻，